给你们看一下我是如何在拼多多里面去做 SQO 的文字布局的，可以看一下这样的一个小视频。有没有看到点一个一键 AR 生成，里面所有的文字全部发生了变化。同时呢 SQO 的文字可以写到30个字符，但是你的后台只能去写到20个字符。请问你的同行如何抄你的链接？这个呢其实是拼多多官方的一个小工具。打开服务市场，你去搜索一下飞鸟商品管理，里面就有一个 AR 仿比价的功能。同时呢，这个软件还支持铺货裂变，1分钟裂变50条完全不一样的链接，自带机会商标 ，A 店办 B 店，B 店办 C 店。最重要的是，所有裂变出来的链接、机会商品标、标题、主图、详情、SQ 全部不一样，全部都是 AR 生成，完美规避系统重复铺货的一个稽查。同时呢，这条视频你记得点赞、关注和分享一下，去我主页的粉丝群，每个人送你100个裂变的名额，或者呢，你直接去拼多多服务市场里面去薅一个7天免费试用名额的这样的一个小工具。